等酒楼开了，我只怕是忙的脚不点地儿，哪有那闲工夫理你？我等你。啊！只要你愿意跟我出来，什么时间我都愿意等着你。你不会说话，别学人瞎说，省得人家听了误会。啊！我没瞎说，我说的都是真心的。人家喜欢你，你急什么？你心虚什么呀？哎，老板，给我来碗水。喂！哎。我也来碗水。好嘞。他要一个荔枝高水，我要一个豆水。好。上回听你说过，你爱吃荔枝来着。你当真没娶过媳妇儿？啊？怎么这些路数一套一套的这么熟？你这是骗到我头上来了！没有，不是骗你啊，我是不知道我算不算真的娶过。你看我都30好几了，长得也不算是天残地缺的样，要说没人给说过亲吧，说出来你肯定也不信。其实我有过一门亲事，虽然大定都过了，但是过门之前半个月，女方得疾病走了。 他们都说我客气，就一直一个人做多到现在。这人生啊，谁没几个坎儿啊？我不也被人修过吗？大哥、二哥、麻子哥，大家都一样。对，都一样，所以咱俩还挺配的，挺像的。你胡说什么你？ 慢点，你慢点。其实你的事儿啊，我都悄悄向招娣打听过了。你，哎，咱俩也都不是小郎君、小娘子了。我的心情呢，我也不信你不明白。不过你不用担心啊，我不着急的。等到什么时候这个酒楼的事儿都置办妥了，咱们再慢慢分说也不迟。 你就发梦吧，谁要跟你慢慢分说呀？哎，我搬水去。哎，不用不用不用，谁收你的钱呀？哎呦哎哎，你先别走，我就请你喝杯水嘛。坐这儿吧。三娘，三娘，你等等，我就请你喝杯水呀。哎，你别跑那么快，你给你钱，给你钱。我不要。哎呀。